现在是早上九点，妈妈的早餐。你也卤吗？对啊，我要吃饭。OK。再卤再卤。OK。挺好吃的。你吃一下。然后把它放到那边。好、哦。斜度就好，然后如果他们丹丹丹丹丹丹很美咯，快起床啦，起床啦，蓝色泥巴放进染缸里面，然后再倒进特别的、特别调制的木灰水。哦，阿妈说：“嘿呀、啊，小精灵爱加爸爸爸，加加诶诶，帮我帮阮把衫捏甲真水哦。”啊，小玉用棍子不停的搅啊。抄错了，我闻一下，我不要闻，没有味道。